说现在网上都流行与素颜和解，你有什么看法？和谁和解？和素颜。我俩从来都没跟他吵吵过呀。我说我，那要是你的话，可能都够判了。我有那么丑吗？长相要是能分等级的话，你都能吃上低保了。哎呦我，不仅是丑的随心所欲，你还穷的一身正气。每次打开钱包，我都能听到回声了。这是空气不免费呀，咱都活不到现在。我劝你说话最好注意点，你别忘了这是谁家。那你也别忘了这是谁家。我也是第一次当妈妈，你能不能让着我点儿？我也是第一次当闺女，我凭啥要让着你呀？你别以为在你姥姥家，你姥姥就能给你撑腰。我当姑娘的时候我挨打，我现在都当妈了，我还能挨打吗？